楚莹希望时光不要怪他，因为楚莹明白这一切已成定局，楚莹只希望时光在他最后的日子里无忧无虑。随后一道白光闪过，楚莹随着格泽耀日离开了这里，棋盘上的泪痕也随之消失。第二天，时光从睡梦中醒来，一无所知的时光还是照常呼唤着楚莹，只是这一次再也没有人回应他。时光以为楚莹生气了，昨天还一起过生日，今天又不理他了。时光越想越不对劲，急忙来到租单车的地方。时光四处环顾，还是没有楚莹的影子。时光骑着双人单车，希望楚莹出现在车后座上，可时光骑了很久，楚莹依然没有出现。楚瑶，你要是再不出来，我就再也不下围棋了。时光话都说到这份上了，楚莹仍旧没有现身，这下时光彻底慌了。时光急忙回到家里查看，跑到一江湖宿舍寻找，又跑到幽玄骑士，还是没有找到楚莹。时光翻墙跑到爷爷的阁楼上，时光发现棋盘上的泪痕居然不见了。时光瘫坐在地上，一脸的不可置信。爷爷这时过来了，爷爷告诉时光，东西哪丢的就上哪儿找去，这句话提醒了时光。时光急忙给佳佳打电话，时光要和他在湖边下棋，因为上次楚莹就是这样回来的，即使棋谱和上次一模一样，楚莹还是没有出现。时光又想起得跳湖才行，时光二话不说跳进湖里，结果都无济于事。时光回到红河那儿，红河以为时光失恋了，红河安慰时光，也许他去找朋友了，让时光放宽心。时光突然想到了小白龙，时光让旭哥开车带他上山去找那棵大树。时光来到大树前呼喊楚莹，时光骂楚莹是个言而无信的骗子，说好的要陪时光走到最后，永远不会离开时光，现在却一声不吭的走了。时光坐在大树旁伤心流泪，旭哥询问时光到底怎么了，并向时光保证绝不外传。时光把他和楚莹的故事告诉旭哥，旭哥听完觉得时光的想象力太丰富了，如果这人都活一千多年了，肯定得留下点什么痕迹吧。时光突然想到那本棋谱和懒师傅，时光要去蓝音寺找懒师傅，他可以证明楚莹存在过。时光连夜赶到蓝音寺，懒师傅早已知晓时光会来，懒师傅也已等候多时。师傅来了，怎么这次是一个人啊？不明白的旭哥以为懒师傅在骂人，由于旭哥在一旁，懒师傅只能揣着明白装糊涂，表示听不懂时光在说什么。即使时光万般恳求，懒师傅仍是装作听不懂。不甘心的时光只能跪在门外，时光已经试过了所有的方式，去过了楚莹所有存在过的地方，这是他唯一的一条路了，时光别无选择。旭哥劝不动时光，只能去山下等他。时光一直跪到深夜，懒师傅才开门。懒师傅和时光讲述棋谱上的无名氏，既然他留下这盘棋，就证明他真实存在过，苦海浮沉离开也未必是件坏事。可时光不想让楚莹走，他想让楚莹回来，像他们刚遇见那样，万事皆有定数，不是他们能够决定的。万物皆缘生，万物皆缘灭，楚莹也不希望时光这样苦苦寻觅。这没办法，缘分已尽。懒师傅把棋谱送给时光，留给时光做个纪念。时光在蓝音寺住了十几天才下山，回到家后就把自己锁在屋里，威甲联赛也不去，无论妈妈和红河如何劝说都没用。楚莹，我以后不下去，都给你下，回来吧。